跟着火火兔学古诗，闲读古人诗，应看古人意。古诗好难学呀，我不学了。嘿嘿，一点都不难，看看故事就懂了。我们一起看故事学古诗吧。是个书虫山，春风又绿江南岸，明月何时照我还。镜后挂舟一是个书虫山，春风又绿江南岸，明月何时照我还。大人是哪里人啊？我家在中山，京口和这瓜州不过是隔着一条江水的距离，而中山也只是隔着几重青山呐。看来大人是不舍得家乡，十分的忧郁伤感呀。不过您瞧，这温柔的春风又吹绿了大江南岸了。是啊，可是天上的明月什么时候才能够照着我回家呢？小朋友们，现在知道这首诗讲了个什么故事吗？让我们再来看一遍吧。是个书虫山，春风又绿江南岸，明月何时照我还。镜后挂舟一是个书虫山，春风又绿江南岸，明月何时照我还。京口瓜洲一水涧，中山只隔数重山，春风又绿江南岸，明月何时照我还。古诗一点都不难哦，我都学会了，扫描二维码，我们一起来学吧。